嗨，大家好，我是肉宁。今天是12月24日，也就是圣诞节前夜。先祝大家圣诞快乐，元旦快乐，如果可以也祝你春节快乐。 OK， 今天想要临时加拍一期视频，主要原因除了今天是圣诞节啊，也是因为12月24号其实对我来说还是有额外的意义，就是12月24日其实是我发布视频的两周年的纪念。2018年12月24号是我发布的第一个视频，但是这期视频其实在 YouTube 上现在已经找不到了，只能在 B 站上面看一眼。前几天我还专门怀旧了一下，去看了一眼我过去特别是2018年那段时间发的一些视频，但是我仔细去看一下当时自己说过的话，包括一些分析，觉得不能说一定不对吧，但是至少现在和当时的很多想法不一样了，但是也不见得就是现在就一定是对的，因为我一直在说 Poker 是一个没有绝对的对和错，很多时候是概率和打法，你要从长期来看。所以呢，其实还是很感谢这么长时间以来有很多 poker 的新手或者说很厉害的高手对我的一些支持和包容。我确实可能说过很多现在想想不是特别准确的话，因为我前前后后两年拍了在我这里自己的记录至少有300多期视频了，但是在 YouTube 上现在只有178期，在 B 站上面旧的号上现在只有273期，在新的号上大概也有几期而已，所以其实被删掉了挺多。而现在呢，我 B 站旧的账号又被冻结了，所以我开了一个新的 B 站账号，有一些不知道的观众可以去关注我 B 站上新的频道，我会把链接写在简介里面。其实回想一下2020年春节那段时间，其实也快一年了，那个时候其实我 YouTube 上的频道反响很好，结果突然有一天整个频道就被封了当时还真的是挺懊恼并且很迷茫。对比一下现在其实时间只不到一年，但是我现在 B 站上的账号被冻结了，然而我其实好像完全的波澜不惊，一点感觉都没有，这也不知道是变皮实了还是长大了吧，可能。不过话又说回来，其实我做这个频道的初衷很多人也知道，就是希望以我自己能以玩的心态来分享一些我觉得有价值有意义的信息和任何东西。只不过在2018年那个阶段，我当时觉得自己对于 poker 非常感兴趣并且非常有心得，所以我一直在希望能分享这方面的东西，但是慢慢的其实接触到很多新的有趣的东西，所以新一年我当然还是会继续做 poker 的东西，但是也可以希望分享更多的其他有价值其他领域的一些信息。包括我今年其实也分享过一些之前的旅游的视频，还有一些美股投资，还有比特币，还有什么那个想到就拍的系列，这些其实都是我一时兴起想要分享的东西，未来我可能会更有系统性的或者说尽量更专业的传达一些信息吧。今天想要说的最后一件事是我前一段时间说过的那个一对一的 poker 私人辅导课程。其实这个课程我前后也准备了几个月，而且其实课程内容早就准备好了，但是我一直没有宣布，主要原因还是因为我还在纠结到底要不要做这件事，所以到我现在录这个视频这个时间点我还是没有非常确定。那么今天是星期四，经常看我视频的人也知道我一般是星期三星期六星期日发布新视频，所以如果我最后决定了要做这件事，我大概这期视频应该会在这个周六或者周日发。如果最后决定不做或者说再推迟一段时间，那这个周六周日就继续发之前的其他 poker 视频。另外还要说一下，这个辅导课程我只针对在大陆以外的观众，所以我只会在 YouTube 这一个频道上来发。而且其实现在我除了 B 站上只有一个新的账号，其他所有的平台我都已经不同步了，所以如果你在关注这件事的话，那么只需要看 YouTube 上的视频更新应该就会知道它的进展了。 OK， 所以今天视频主要想说的就是一不小心两年了，感谢大家两年以来对我的支持。2020年不是很容易的一年，希望大家2021年都会过得更好。